生意这么好，对不对？因为他有信心。他说信心才能创造。啊，神说的才有算数，一起说，神说的才算数。神说的才算数。哦耶！你有没有看到？我要，弟兄姐妹，多么棒啊，对不对？啊，牧师给你很少，对不对？跟弟兄姐妹给你还不够，可是神是让你什么无处什么可容啊！你看，我要，弟兄姐妹，你要不要？要啊！啊，第二点，不要限制啊，不要跟你旁边说不要限制。不要限制，不要限制。啊，不要限制。你的那个存款户哈，这一年要刷到什么？不是拿去用掉啊，而是什么？好多的灵在里面。但是第一个要很重要，让神来怎么做主，让神来做主啊。所以你要怎么样？诗篇说什么？张口，一起说我要大大张口。我要大大张口。你张口的凭据是什么？神的话语，还有呢？神的应许，还有呢？神的祝福。信心，对。为什么神说你要张大你的帐幕啊？信心才能创造啊！阿门。阿门。希伯来书讲得好，他说人非有信就不能得。得什么？后面神给你的祝福啊！你没有信心，哇，就算再大，你没办法得着。所以神说你要扩张帐幕之地，然后张大你的居所，不要限制，然后呢放长，然后呢坚固。所以信心是我们进入应许之地的一把钥匙。我们一起说，信心进入应许的一把 key。来，信心是进入应许的一把 key。一把钥匙，弟兄姐妹，在你心里面有没有一把钥匙？有没有？在哪里？信心。拿给我看。我才不要给你看，因为你拿了，你要怎么样？给我打开哦，那个应许就是我的。哇，这弟兄姐妹，你要握住神给你那应许的那个祝福的钥匙，祝福的钥匙。这是一个极大的一个关键啊！就算应许在，你没有钥匙，怎么打开啊？是吧？你没有钥匙，神的应许是天上各样属你的应许，但是你没有钥匙，怎么去得着？你必须要从神那里去领受，从神那里，不要被过去的那些失败、挫折，甚至我们有一些很小心，我们会被限制。可是当你手上、心里面有这一把神给你祝福的一个钥匙，你就可以任何就不用惧怕，你就为什么？因为你有钥匙，可以打开，就可以打开。因为有这个钥匙，你才能够进入神的荣耀里面，怎么样来服侍他，来荣耀他。就是来恩待我们在这一年，在我们的弟兄姐妹，不管是在你的灵里面除去那一些不幸的恶心，求主施恩典，让我们每一个在这一年里面进入在神所应许的祝福的里面。我们的神是做奇妙的事，对不对？是奇妙的事，很奇妙，弟兄姐妹。上个礼拜我看了这个论坛报里面有一个礁溪有一个饭店叫心旷神怡你知道这个经营者这对夫妻，他太太是传道人，在美国在敬拜在洛杉矶敬拜中心在那里服侍神但是神给他一个极大的一个应许，要他回来台湾，所以他们结束在美国的这个先生的工作，然后呢，这个服侍，神给他说要回到台湾，可是要回到台湾做什么？可是很奇妙的，神让他在这个什么宜兰那个地方看到有一种巴士，叫什么巴士？你知道吗？温泉巴士。和善那，有没有？和善那，这个巴士停在了。弟兄姐妹，基督徒看到和善那会觉得那是什么？赞美神，基督徒对不对？你有没有看到
到街上有这样的巴士跑到处跑，在林口好像有哦，一大早哦，哎，这位姐妹说奇怪，这个巴士为什么在这么多70几间的温泉饭店那边停呢？她说我要碰到这个开巴士的这个司机。弟兄姐妹，有很多事情呢，你第一次看见不见的，第二次就会看见，对不对？很多机会，常常我们说啊，这个错过了，有的就没有什么，就不会再来，对不对？可是他相信什么？他说：“神啊，我来到台湾，你要我做什么？”结果呢，看到这个巴士，他说这一定是基督徒开的，不然怎么用和散那呢？所以他向神祷告。主啊，若神你应许我，下个礼拜你再让我看到这一部游览车，我一定要找那个负责人。就过了1个礼拜，同样的时间，同样的地点，那一台游览车又停在那里。他就怎么样找那个巴士的负责人，叫林信什么？好像林信祥，林信祥，林信祥。这样问那样问之后呢，才发现原来在那里面。有200多个人，那一趟是传神的员工家属在宜兰那边怎么退休会，还觉得说，我觉得很多的事业是要打什么？打广告，对不对？但是神给我的广告是自动来的，对不对？所以呢，他就认识了这个，他就向神祷告。他说：“主啊，既然你让我看见这个，那你是不是要让我在这里建立一个非常旅馆，对不对？是不一样的旅馆，不一样的旅馆。后来，神就照着那个应许怎么样成就？你知道吗？这隔壁那些的这个商家都要打广告，有没有？甚至这个什么旅游展那边都要怎么样？”都要去做宣传，可是很奇妙的，就唯独他就在那边等着什么客户上来。为什么？他的服务、他的理念、他各样的意向是从神所领受的。所以呢，一传十，十传百，百传什么？千。哇！听说他的生意已经怎么样？中国大陆的人已经怎么样？已经知道了。所以呢，他说：“神啊，怎么会这样？他什么都没做，可是呢，神就让他。所以鼓励弟兄姐妹，如果你有长假，你去找这一家心旷神怡这一家旅馆，你就知道说，真的，神要我们去得着的那块应许之地的时候，真的是不能限制的，不能限制。我说神啊，你如何坐在这一位姐妹的身上？”做那奇妙的事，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的神是做什么？奇妙的事，奇妙的事。所以但愿在座的弟兄姐妹，我们也一起经历神如何给我们以色列百姓做那奇妙的应许，是要应许他们的祖先，应许他们的后裔进入那应许之地。但是今天呢，神也应许亚伯拉罕，对不对？神亚伯拉罕，他本来没有儿女，对不对？神说。时间到的那一刻，你要生一个儿子，而且你要给他起名叫什么？以撒。为什么？过去的日子，他们太愁苦了，对不对？他们太失望了。可是神透过以撒这个属灵的名字，以撒的名字叫什么？喜笑，对不对？不是嬉笑，是喜笑，让他们喜乐，让他们高兴。这过去这20几年的失望里面。但是神做了奇妙的事，奇妙好不好？弟兄姐妹，我们再打开创世纪的15章，15章的5到7节啊，5到7节。